个刀刀，那是什么刀？刀那个刀刀，一把杀猪刀，一刀一刀一刀，刀刀催人老。我的青春小鸟已经飞走了。刀那个刀刀，那是什么刀？刀个刀个刀刀，一把杀猪刀，一刀一刀割掉青青河边草，只剩一朵菊花随风飘摇。岁月是一把杀猪刀，黑了木杆，紫了葡萄，软了香蕉，瓜熟蒂落，可时间赛跑，我的小伙伴呐、啊，出名要趁早。光阴是一把杀猪刀，没了激情，少了感觉，掉了劲。并不可靠，围在这个城堡絮絮叨叨。刀那个刀刀，那是什么刀？刀那个刀刀，一把杀猪刀，一刀一刀刀刀刀刀醉人老。我的青春小鸟已经飞走了。刀那个刀刀，那是什么刀？刀那个刀刀，一把杀猪刀，一刀一刀割掉青青河边草，只剩一朵菊花随风飘摇。魔性的唱，然后我就一天一晚上我都是梦的杀猪刀，我好怕他会把我杀了。唱这首杀猪的，然后我就会感觉自己是猪猪。
我不是猪猪，我是鹅鹅。鹅鹅和猪猪不是一种动物，好不好？我是鹅鹅。小丽琴哥哥和小鹅哥哥他们不在家，现在就只有鹅鹅在家。好，大家晚上好，鹅鹅哥哥姐姐，大家好，我是鹅鹅。哈哈哈哈，哎呦，我好久没有出来了。哇哦！在这里打一下广告哦，就是夏仙仙，他会在周三或者是周二的时候会发一首好好听的歌歌，然后那个 MV 里面也有鹅的样子呢。我第一次出现在 PVV 里面呢，所以你们一定可以看一下，就特别棒哦。什么声音啊？好像他们俩要回来了，就是沙悠琴跟那个仙儿。我就不跟你们讲了，等下他们发现我在跟你们聊天，他们会打我，他们会拿刀来杀我，因为我不是猪猪，我是鹅鹅。那个啥，我就先走一步啊。我知道你们都是奥斯卡影帝以后的，你们一定要不要卖我，不要说我来了，我真的没有来。我走了，我就不跟你们说了。那个啥玩意儿？我可以模仿一下小雪，不是，我可以模仿一下小雪。哎呦，不模仿了，我走了，拜拜。什么情况？这是我家那只又出来捣乱了。等一下啊，我好像今天笼子没有关紧啊，谁把笼子打开的？我到麦了，我先唱歌了啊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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